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摸尾手的 Jerry。今天我们要帮这台2007年的 Honda Accord 换它的刹车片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会用到的工具吧。首先是我们的千斤顶，我这次使用的是我们这个大部分车子后车厢随车配备的千斤顶，所以不需要额外去买。但是我会特别建议，就是说，为了安全的话呢，我们会建议再配一个顶车架去使用，这样比较安全。那如果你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，就是你拆下轮胎之后，建议等一下把它放在车子底下，这样子如果有一个万一的话，也不会受到伤害。毕竟我们 DIY 最重要的就是安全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压活塞的一个工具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它比较高级，比较快速也省力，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说它的宽度比较大，所以并不是所有的刹车都可以放得下。那这种的话就是比较阳春版本的，但是它压的也比较慢，然后力气也比较没有那么足够，所以自己去斟酌，看你的刹车需要哪一款。但是它这个好处就是它的间隙很小，就算是后刹车，它也可以很轻松放进去。这两种。好，再来是我们刹车皮，还有我们的润滑油。那润滑油部分呢，有个特别注意的点，就是说我们用这种 Seal Glide 这种的刹车油。那我等一下要跟各位解释一下为什么。还有就是我们拆卡钳的工具，那这次需要就是一个14号的跟一个17号的一个扳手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这种一个小1字起子，你不一定要买这种弯曲造型的，用1字的也可以。那这个让我等一下使用到的时候再跟各位解释这干什么用的。好，最后就是我们的扭力扳手。接下来我们来试着操作吧。首先我们要把我们轮胎拆下来。好，对拆轮胎不熟的朋友的话，可以去参考我们如何换备胎的影片。如果你今天没有顶车架的话，你为了安全的话，你就把这个轮胎放在车底下，这样如果有什么万一车子掉下来的话呢，它会压到轮胎，不会压到你。然后还有一个跟各位提醒一下，就是这台车有2种不同的卡钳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有差异。然后你可以看一下你自己车上的是哪一款，然后等一下我会跟各位讲一下，就是不同的卡钳要哪种扭力。首先我们要把下面这颗螺丝拆松，那上面这个是不需要拆的，这个是14号的。进来之后，这样就松了。那如果说你拆的时候呢，发现后面这个跟着空转的话呢，你就要拿这个19号的扳手给它塞进去，卡住，然后再拆这颗。我刚刚很顺利就拆松，所以就不需要。那如果你有打滑，就是这个转跟着后面这跟着转的情况的话，你就要把它卡住。但大部分应该都不需要用到这个。好，拆松之后，直接把它抬起来，这样就可以换刹车片了。对，那同时我们还要检查一下这2个滑销是否能够滑动正常，这个有点卡哦。看，都已经完全干掉了，完全没有油了，这个就必须要重新上油。好，我们拿出来之后啊，把这个旧的油给它擦掉，擦干净。好，上新的油。那刚刚很重要说，为什么一定要用这个 Seal Glide 的这种油的话呢？主要原因是因为这种油呢，它不会伤橡胶。你如果一般的那种黄油或者是一些其他润滑脂的话呢，它其实就把这个橡胶给它弄膨胀。那有些的这种滑销，它这里面这里还会有一个橡胶。那种情况下来讲，如果你用一般的黄油的话呢，你上去之后，它这边膨胀之后，你滑销反而会更卡滞，更不稳妥。像这种的话，我们上油也不需要多。好，把它放回去。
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把这个橡胶皮套给它装回去哦。它之前这么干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前面那个给它换的人，他把这个橡胶皮套拔出来，他没有给它放回去，导致说它这边其实是一直开的状况，然后它里面的油就干掉了。上完油之后，我们把它放回去，看一下现在活动是很正常的。把它放回去，它自动就会滑进去。那里面这一片的话，就特别注意说，你看一下你的橡胶皮套有没有掉出来。然后上面这边一样哦，也是一样掉出来了。所以这边我们也要重新给它放回去，要看一下这边就是有个凸起来的墩啊，这个墩要塞到这个里面，它才会卡得紧。所以这边一样，我们要把它整个拿下来。但是各位不用担心，就是一般来讲，它大部分情况下它是不会掉出来的。那如果你的不幸掉出来的话，一样就是说，把它稍微挤一下，把它塞回去这里面就可以了。好，一样给它放回去了。然后这边跟我们下面的步骤其实也是一样，把它擦干净之后。当然，其实如果你有时间的话，你也可以拿一个细的1字起子沾上布之后，然后伸进去，把这个里面这边也清一清。一样把它放回去。OK， 好，再来我们用我们的 brake tool 把它压回去。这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讲的哦，这样子很卡，就是这个刹车刚好在极限，如果它再磨得薄一点的话呢，它这个工具就放不下了，就活塞再推出来一点的话，工具就放不下了。所以这个工具虽然好用，可是它的局限性也蛮多的。然后这样子可以看到，慢慢把活塞逼回去。好，我再示范另外一种工具。另外一种工具的话没那么好用，它也需要你在这边再垫一片刹车片，然后慢慢的锁，把它锁进去。好，一样哦，各位看一下这个样。我在慢慢一边锁的同时，它的活塞一边逼进去。但是这个工具其实没有另外一个那么好用，力气也没那么大，所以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用另外一个的。好，这样逼到底就可以了。好，还有一个地方就是刚刚这个1字起台的作用就是什么？就是有时候呢，你这个活塞逼回去的时候啊，它这个旁边这个防尘套啊会蓬起来，会有一个鼓包，就有空气在里面。这个时候你要把它，像我这刚好没有啦，所以可能没办法做很好的示范。那如果你有的话，刚好这样，你要把它伸进去，要抠一下，把它里面空气泄出来。不然的话，如果你防尘套一个鼓包这样子的话，它在刚好你在放刹车片的时候，活塞可能会挤到这个防尘套，就把防尘套压迫。然后你这个卡钳的寿命就会很短。好，现在我们发刹车片，我们两边刹车片都拿出来。啊，就我刚刚跟各位讲的哦，这台车有两种的卡钳，所以它有两种不同的刹车片，所以在装上去之前，先对一下你的刹车片是不是一样。哦，这个没有错。然后这个呢就是我们算是一个警示。就当你快要磨到碟盘的时候，它会先磨到这个警示器，然后就发出那个金属摩擦的声音，提示你说：“我的刹车已经快要用完了。”那这个怎么放呢？就是说，我们一定放在内侧，因为活塞在内侧，所以我们这一定放在内侧。然后根据你的滚动方向，比方说像你往前走的时候，你车子是这样往前走的嘛，轮胎是这样旋转的嘛，所以当你活塞推出来卡的时候呢，上面这一侧受力会比较大，因为你的轮胎是这样旋转的，所以你的警示器一定是放在上面。如果说你的卡钳在轮胎这个位置的话，那就相反，这样子转，所以你的警示器就必须放在下面。
因为你的轮胎是这样子，然后在你活塞推出来的瞬间，你下侧会受力会比较大。如果你的卡钳在这里的话，你的警示器就在下面；那如果你的卡钳在这里的话，这样旋转，警示器在上面。对，就很简单。好，我放回去。那放回去的时候，之前呢，一样你可以涂一点这个润滑脂，在这个地方，在你接触这个铁片的地方，不要太多哈，就一点点就好。然后切记，就是你的润滑脂不要涂在你的刹车片上面，这是一定要避免的。那你可以涂一点点，这点多，一点点在你的刹车片跟你的铁片接触的地方，这样你滑起来比较润，比较顺。然后外侧的话刚好比较好看，我给各位示范一下，涂上一点润滑脂，然后再放进去，两侧放进去之后就可以了。再来，我们把这个贴进去的活塞给它放下来，再放进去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把螺丝上回去，一样哦，都是螺丝的话都是先用手锁紧，然后记住原则就是顺锁逆松。但是因为我们这个螺丝是背对你的，所以事实上来讲，当你顺时针这样旋转的时候，它是松开的，所以你必须要这样逆时针旋转，就是面对画面啦，逆时针旋转，它才是紧的。好，把它紧回去。然后根据这个刚刚讲说这个扭力要锁多少嘛，可以看一下哈，我们这一型的卡钳。刚好是锁到50牛顿米，37 foot pound。接下来我们要帮它上扭力哦。这个我已经调好了，但是我最后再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个扭力扳手怎么调。就是我们把它调到50牛顿米，或者是37 foot pound， 这样轻轻慢慢的锁。好，听到这个咔咔的声音，就表示你的扭力呢已经到这个扭力扳手设定的磅数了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子。还有一件事跟各位提醒一下哦，有些人在做这个换刹车片动作的时候啊，很喜欢拿这个 brake cleaner 整片这样给它喷，到处喷。那我个人其实比较不建议啊，就是为什么？就是因为 brake cleaner 啊，它的侵蚀性其实很强。那你喷到一些像是什么橡胶件啊，后面的这些电线的时候啊，其实它多少都会侵蚀。所以我认为说，如果你要喷叫清理的话，最好是说，比方说你想要把这个铁片上面的油脂擦干净，你可以把铁片整个拿下来，在别的地方再清理。对，不要整个这样子给它喷上去，不然这个橡胶跟里面活塞的那个橡胶其实都会磨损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我们的轮胎放回去哦。最后一个步骤哦，我们要帮这台车呢轮胎上扭力。那这台车的轮胎扭力呢是108牛顿米，就大概是80 foot pound。然后上扭力的时候一样很注意，就是说车上的那个手刹车先拉起来，车子才不会说你一边上扭力一边跟着动，这样。一样对向五角星去上，对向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重要点就是说，我们的扭力扳手啊，不要当成一般的扳手来用，就是说你锁就锁，不要把它当成拆的东西工具来用。好，那我们刹车的话呢，一次都是换一对哈，但是因为另一边的操作跟这边完全一样，我就不示范了。好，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大家下次见，拜拜。